会客开始喽！向杰会客室解决地板大小事。你的自我介绍呢？哎呀，对哦。好，这是我们的凯文，我是小曹。这次我们在网络上呢又找了一些问题，好，我们又找到一些问题，然后来去帮大家做解答。那我们这次找到的问题是 ，OK， 像这个问题是一个在部落格里面的啦哈。那他这个部落格他就是在做一些实测，做一些评测这样子。那他这样子是他的提出的问题是说，他拿我们的地板去泡，但是并没有像我们广告上面讲的那么强大的防水功能啊。那他认为是说，泡水之后呢，我们的这个水应该是要非常清澈的，但是泡了3天之后，发现水质开始有点变色，有点浑浊，有点稠稠的感觉，所以他就发到他的部落格上面。那他这上面也有明确的讲到，就是他的实验样品是我们下午茶系列。我们下午茶的系列本来上面就是实木皮啊。对啊。OK， 好，那他的实验目的是，他可能觉得实木皮，他可能觉得 SPC 这个东西，因为它毕竟没有木头的成分存在，所以它泡完之后，因为它本身就里面没有木头成分，它不会吸水。所以它不应该要。上面是天然实木皮的啊，怎么会没有实木的成分呢？对，所以他可能一开始在选材的时候他就选错了，因为他选的是下午茶系列。那在这边要提醒一下这个部落客哦，我们的下午茶系列表皮贴的是实木皮，它不是一般的彩膜，所以实木皮它是会吸水的。那它吸水完之后，它像这个是我自己泡的啦哈，这个它其实泡完之后，它的水其实就是有一点颜色的，因为它的木头吸到水。它会再把水吐出来，就有一个木头的颜色哦，所以这个就是木头的特性。对，哦，那最著名啊，最有效、最快、最常看到的就是我们户外地板的部分，有一个木头的材料啊，这也是我前一阵子才学到的。OK， 它是户外地板，叫做太平洋铁木。哦，铁木。对，铁木。那它为什么叫做太平洋铁木？是因为它的木头呢吸到了水。吐出来的汁液，是这种红色，铁红色的，铁红色，对，铁锈的那个红色，哇，就非常非常的红啊，地上都红红的。对，他就坐在游泳池边啊，哇，超快乐的，那个整个池水都是红色的啊，差点变成凶杀案，去下面找有没有尸体。所以那它吐出来的汁液是红色，这是因为它木头特性的问题。所以它才被命名叫做太平洋铁木。OK， 所以只要是真正的木头，它都会吸水，并且吐水。那至于吐出来的那个水啊，是什么颜色？是浑浊，是稠稠的，等等的，这个真的跟木头的特性有关系了。对，例如说像那一盆，帮我拿一下。我这一盆啊，这一盆也是我大概前2天泡的啦哈。这一块是柚木实木啊，柚木实木的。这个水它其实都已经变得黄黄的了，因为它是柚木，所以它吐出来的那个水就变得有点黄黄的。但是应该再多泡个几天，应该会更黄。那这就是木头的特性。那每个木头它吐出来的颜色都不太一样。对，就像我刚刚讲的嘛，它铁木之称的啊，那就泡出来是红色的。对，所以在这边还是要提醒一下大家啦，你要做评测之前，还是东西要选对。你不要拿普通的 SPC 跟这个实木皮的 SPC 去做对比，那就不是同一个起跑线了。怎么比？毕竟像现在 SPC 讲的那个上面是彩膜啊，然后底下就直接是石塑基材的，对，那个全部都是人造的东西，那当然没有任何吸水吐水的疑虑啊。对啊，不然我们自己门市泡一泡的那一支，这个大家欢迎去门市看看，我们每个门市那边都有一支顶天立地的水柱，里面都泡着一支石塑地板，都泡在里面，是完全防水的，这你们不用担心。每天还有泡泡在那让那个水对流我们不敢泡实木皮的，因为怕泡久了啊，那个水都浊浊的，所以我们都泡其他系列的。对，那最主要只是说，因为为什么要贴实木皮在上面？因为很多人喜欢实木的感觉啊。对，但是你真的要做那种传统的海岛型的，还是做那种实木的，整块实木的，真的价格落差太大了。
所以我们就想到啊，我们把这 SPC 上面贴一个木皮，那这样子价格比较低，对，那而且板材又长，大家会比较好一点，而且它的整个耐水性也会变得比较强。那唯一真的没有办法，就是它真的，毕竟它是木头啊，它泡到水它就是会变黑啊，就是会像那一块一样，对啊，直接就反黑啊，这个边边都黑黑的啊，这真的是木头天然的特性，这个真的就没有办法了。OK， 那这个问题呢，希望在这边有回答到大家。那我们就先往下一题。好，那我们就下一题了。我们下一题是哪边选到的啊？这个就是网络上面有人在提问的啦。哦，就是说它的地坪有点倾斜啊，不平整的状况，我们需要怎么处理？然后再来就是问说，那他希望他要做的部分是户外跟厕所可不可以铺？厕所也要铺啊，厕所也要铺地板啊。我不清楚这个提问的是为什么想要做厕所啦，但是哇，好难想象啊。没关系，我们一个一个来解决哈。首先第一个地坪倾斜啦，地坪倾斜通常是例如说像阳台这种比较会有倾斜的问题啦。或者是有一些房子比较古老一点的啦，那种30-40年的老房子。哦，你是说什么土壤异化啊，导致那个房子整栋歪的啊？对。哦，例如说像有个例子啊，我3年前吧，帮我一个同学家做地板。帮你同学家地板？我同学啊。你的同学？对，在石牌那边。他那个房子也是30-40年的，你不要报那么清楚好不好？大家都不敢买房子怎么办？老房子嘛，对不对？买老房子是等都跟不一样。哦 ，OK， 这样我跟这个理由我接受。对不对？他那个房子那时候说要整修，就 OK 啊，我们去帮他看。结果那时候他整个全部都拆到毛坯咯，变毛坯屋了。哦，拆到这么彻底啊？拆得很彻底，整个重做。然后结果一去打水平的时候，笑起来，它的最前面，因为它是整个是长条形的，它最前面前阳台跟后阳台高差20几公分呢，20几公分水平差了20几公分呢。然后他那时候问我怎么处理，我说怎么处理？我的天哪！对，做架高嘛，就只能做架高抓水平啊。帮他抓水平抓平。对啊，只是说因为它的状况比较特别，它前后差太多了，可是窗户的位置都已经固定了。所以他那一次就是他一样做架高，可是他架高变成是阶梯式的下去。一阶，然后就这一段是一个架高，然后这边断点，然后降低一点再降。它刚好中间都是用衣柜去隔着，所以就感觉不到那个高差。这也是一个方法。所以方法来想办法解决就有了。对，有时候不太需要去担心说你们家的状况真的很差。然后没有办法解决等等的，都有办法的 ，OK， 都有办法，只是说加减有时候真的会多一点费用，就要可以接受。不要这样讲嘛，正常铺设跟追加其他施工手法本来就，那都是师傅的辛苦钱对啊，没关系，再来下一个，地面不平整。不平整的话，其实这边就要看你的不平整是不平整的什么状况。如果你说是像前面倾斜的状况，那你就只能架高抓水平，这就比较无解。那如果你是说像有一些像桌子上这样吗？可能有一个凸点啊，对，可能有一个凸点的状况，其实解决方法很多种。那你把那个拿来，你讲那么多，对不对？你准备好了道具不用，欠骂，我忘记它了嘛，不要这样。像有这种一点点稍微高低落差的时候呢，其实简单一点的方式。快速一点，不要影响到其他工班。我们就是加一层甲板上去，加上去之后，它可以把这些比较不平的地方，它把它盖住。这样你在走的时候就不会觉得很明显说那里有高低落差，或者是那里会有浮动的感觉，因为甲板它会把它的那个高低落差给盖过去。算是弥平我们的那个高低落差。对，只是说这种时候就要看，有时候因为像这个我们做的示意啊所以它这个洞都比较小一点点。有时候如果你的高低像这个呢，像这个，你看这个桌子这么明显啊，来给你看，差这么多，明显吗？我这边刚好有板子，差这么多该怎么办？差这么多的话，其实我们一样简单的方式就建议加一个板子，它会改善，它的作用主要还是为了改善，有没有？因为它现在都没铺，所以你压了中间下去，它就会动，它就会像跷跷板一样这样翘起来。对，就像跷跷板一样，加了甲板之后，它会改善，它会减缓这个状况，
那如果今天真的有人他真的是完全没办法接受，那怎么处理呢？几个方法嘛，一个就是我们一样加板子，只是加厚一点。我们把正常的板子再加厚。对，加厚了之后，因为我底下的支撑性变强，你感受到的就不会那么明显。当然，除非有时候有些，例如说男屋主有时候真的是伙食比较好啊，吃的比较多啊。你怎么可以这样讲？你就拿我做例子就好了嘛。没有，我在说我自己。你讲那么明显，不就是要说我胖？没有，你想多了。对，你加厚一点会改善，可是有时候，例如说有些男屋主真的，伙食比较好的时候，可能踩起来还是会一点点感觉。那这种时候，我们就会建议是说，那可能你底下，例如说用P土的方式，把它底下空心的地方，这种空心的地方，把它填满，那最起码你踩起来就比较不会有感觉了。你毕竟都被填起来了嘛。对，它就不会晃动。所以像是可能如果像我们这边遇到的，那就是我左右两侧把它劈平一点，劈顺一点。对，让它顺一点，让它底下有个支撑性撑着就好了。不要让它像那个断点那落差那么大。对，只是说因为这个东西毕竟还是会牵扯到另外一个工班，因为如果是全部都由地板师傅去做的话，可能有时候施工时间会比较长。我架高就好了嘛。有些人高度不够啊。有的，毕竟那个天花板有的客人有做嘛。对啊，我之前就遇到一个，他的高度才2米，没有3米3。结果那个先生200多公分。台湾人吗？台湾人的200多公分。对，所以这个他就没办法做架高了，他就只能做平铺啊。然后他那时候因为先生怕压迫感重，所以也没有加厚。所以那时候我就跟他们讲得很清楚，就是势必做完，可能太太可能还好，因为太太大概160多，然后又瘦瘦的，目测应该就是40-50公斤这样子而已啊。你又评论客人的身材？没有，我是说客人比较女屋主比较娇小，所以可能感觉到的东西就没有男屋主这么明显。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还是要看现场状况啦。那原则上我们去现场丈量都会给你一个建议，看是要做平铺，对，还是要做成架高这样。对，有些人真的可能不希望要增加太多高度或者提高太多预算的时候，那就可以选择用P土，只是可能就要再找一个油漆工作配合。这个毕竟要请其他工班配合啊，那这个要请屋主出面的。对，这个有时候我们比较没有办法啦。来，再来后面就是户外跟厕所可不可以铺？户外跟厕所的话可以铺，但是你要选对板材。户外的部分我懂。户外我们常常会遇到，就像我们刚刚有介绍到木头特性的部分。那它有一些木头呢，它本身的特性，它就是可以放在室外使用的，比如说像刚刚讲的太平洋铁木，对，或者是像是柚木，柚木有分室内材那种已经涂装好的，对，也有户外专用的。OK，那比如说最著名的就是常常看到的南方松。南方松。对，南方松。那南方松它有好处嘛？就是便宜，然后板材又大，看起来非常的漂亮。对，那个颜色浅浅的，颜色浅浅的，看起来很漂亮。缺点是它结构比较松散，比较容易有虫蛀，所以它会喷一些消毒啊，然后一些除虫的药水在上面，那可能就会带一点对人体有一点点影响的毒性。OK， 对，主要是防虫啦。对啊，最主要是怕虫进去住啊，对啦，所以它才有喷药水。那是户外材，那这样户外能不能做？可以。那我们就是选用户外的材料，然后去做施工。室内的材料不能做户外的材料来施工的原因啊，是因为它上面的那个涂层并没有所谓的抗紫外线的功能，怕有的时候晒一晒颜色跑掉。对，最主要是说，因为做室内材的话，我们大家做起来大部分都还是平接，是属于没有缝的啦。像这样，就是它卡起来之后，中间是没有缝的，所以其实如果你遇到有些水下去的时候，水就会积在表面，或者是被它表面的板材给吸进去。那像这种状况的时候，其实时间长了，如果有时候如果你把室内材用在户外的话，那你底下就会很容易积水，它就会从墙壁被慢慢渗下去，然后你水你清不到，那就会开始发霉发臭啊。对啊，所以这种室内的材还是用在室内就好。
那如果是要做在厕所跟户外的话，我们一般还是会建议用户外地板去做，那可能中间就会留一点点缝。哦，让水可以排下去，然后不要积在那边，让它发臭。对，那因为水，而且遇到像这种的时候，我们还会特别在排水孔的地方做一个活动盖。这样子，如果你时间，例如说台风前，你可以先把那个活动盖拿起来，把那个排水孔那边的一些树叶啊、灰尘啊，把它扫一扫，清干净，才不会说你时间长了，结果东西都积在下面，水排不掉。哦，还有到时候淹水淹回来，都是地板的错啊！你不留活动盖。对啊，所以我们一定会留一个活动盖给客人嘛。那像厕所的话，是因为厕所比较少人坐在里面，大部分如果要做，都是做那种干湿分离的。哦，就是我这边是淋浴，你们门关起来，只有湿这边啊，对，啊这边只剩马桶啊，对，跟洗手台这样。对啊，马桶、洗手台那边就有人做过。但是相对的，做之前我们比较建议，就是说，第一个你要先选好板材，因为大部分做这种的时候，其实你现场的一些马桶或者是洗手台的高度都已经固定好了。对啊，对。那像这种时候，如果我们再做上去，如果你是做这种 SPC 卡扣的，就还好。嗯哼。可是有的人就喜欢高级一点，例如说他喜欢实木的，那我的完成面高度就会高比较多。那你可能在蹲马桶的时候就会觉得。那个姿势很不舒服，毕竟脚变高了嘛。对，所以其实在选板材的时候也是很重要，要先看你们现场的状况。如果你是装潢厂的话，那你就可以选说，那你就可以预先设定好高度，然后再去装马桶跟装地板。可是如果你今天是 OK， 你只是旧房子，你只是小整修做完地板这样子而已，那可能我们就不太建议说你厕所去的那种干湿分离的厕所去做。因为你的高度就不一样了，有些像他这种长得高的人还要弯腰弯很多。OK， 洗把脸的时候还要闪到腰，害怕闪到腰。别这样讲嘛！最主要其实还是怕是说我们在生活使用的那些生活污水会在板材下面堆积污垢，对发臭。那其实整理起来还蛮麻烦的，非常麻烦。因为你要整个拆掉，然后让底下的水汽先散掉，然后你再去刷洗它擦过，再把它做回去。这是选用室内材的部分，这是选用室内材的部分，所以用户外的还是比较方便。因为户外的话，它其实它的做法就是像这种架高式的，它这边都会有洞，大家都会留一个空间让水通过。那尤其是像我们自己在做的时候，我们在这个做户外的时候，我们像底下还会再加一个黑色的橡胶垫片。嘿。那这个就可以防止说我的底下的脚材去泡到水之后烂掉。所以连最基本的长时间泡水的这个疑问也没有了。对，你只要注意一下排水孔没有塞住毕竟洗澡啊什么会有头发啊等等的。对啊，像厕所，我之前还有个客人来啊，跟我说他的厕所比较高级，他想要把它做成汤屋的感觉，他连天花板都用木头把它做起来，选用的板材就比较好，他选用到柚木实木的。所以它是用免柚实木的户外地板，然后去做铺设。对，那它做起来之后，整个效果就差很多了，跟你用南方松或者是用其他这种室内材去做，那个效果完全不一样。而且免柚实木你用在厕所的时候，因为它的抗潮性比较强，所以它遇到，例如说你可能有时候在泡汤，你不会说因为你泡一次汤，然后你那个地板就坏掉。那么夸张，这种事情不会发生。没有那么可怜，对不对？没有那么可怕。做一次只能泡一次，那还得了？那这样泡汤的成本很高哦。对啊，所以最主要厕所跟户外的话，还是要第一个先挑板材，你要挑对板材跟你的正确的施工方式，那你是用的才会比较久。了解。对啊。OK， 那这个问题希望有回答到大家啦。对，回答到大家。那我们来看下一题。好，我们下一题到。下一题，这个是负评呢。哇，这个负评也太长了吧！这个我讲重点好不好？对，这客人听我们的建议，所以他选择做平铺的啦。那他是觉得说，我们做完平铺之后，就可以保证我们地可以是平的。结果我做完之后，好像有蛮多的异音的问题啦。那在这边的话，我要先跟这个客人讲一下，非常抱歉啦齁，因为我们做平铺的话，其实大多数是为了改善地坪，但是有的时候，如果你地坪的落差真的太大的时候，做平铺它确实它可以改善一部分的晃动
或者是降低卡扣断掉的风险，但是可能还是会造成一点异音，因为你地落差太大，你落差太大的时候，你板材踩下去，你这边踩下去，因为毕竟是我们的平铺的板材还是做夹板的，有时候夹板你如果不够厚，支撑性不够强的时候，你踩起来就会有那种木头哔哔哔哔的声音。哦，对了，毕竟拿了木头你在折的时候，它难免会有一点声音在。对，所以这个就要跟这个客人非常抱歉啦，可能我们在估价的时候没有看得非常仔细。那因为地坪的关系跟这个异音的问题，其实有时候是非常的看个人。那有时候有一些声音，例如说，你今天地板做完了，结果我走过去有一个 “bang” 的声音，可是你走回来之后就没有了。这个按照我的经验来看，应该是面板有没有比较紧，所以它踩下去之后压力，然后板材一挤压，“bang” 的一声，然后等压力过完之后，它再浮起来。你走过去又 “bang” 的一声。对，因为这个就是属于那种木头它之间的那种空气音啊。哎呀，有时候它就会，有时候面板的话，它就会在表面那边，其实有时候稍微师傅去现场处理一下就掉了。可是像它这个的话，因为它做的是 SPC 的嘛，是对，看它上面的记录应该是 SPC 的。那做 SPC 的话，那它会有声音，通常就是因为底板的问题啦。那至于说为什么处理了这么多次，可能没有处理好，那可能就是说我们这边没有讨论到的非常好啦，这个造成你这么大的困扰，非常的抱歉。我想想看哦，这个客人好像是我经手的你去的吗？好像是我去现场做评估的。对他。对，因为他那个时候好像是现场在铺设的时候，有没有有一个隔间墙敲掉了，那个落差比较大。那当下我的建议是想说比较简单一点的，我们因为怕卡损断掉，对，所以我想说我就建议他说，那我们做个最基本的平铺，就是加个夹板做整顺就好了，对，不要让它的高低落差这么大，让它整稍微顺一点。让它稍微顺一点过去了。对，然后这样子做完之后，至少卡榫不要那么容易断掉。对，结果做完之后好像到处都有声音。对，这个真的很抱歉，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不好意思。那这个就是很明显，就是我评估不够啦。然后因为我觉得，按照我们自己观察过的经验来想说，他那个做平铺啊。对不对？稍微整平一点，就比较不会有太多的问题，因为毕竟落差真的很大的地方不多。对，然后有时候加个夹板做平就好了。那这样踩起来卡榫不要断。没有想到夹板它撑不住，它可能撑不住，它可能到处踩，可能就是有这个可能木头啊就扭曲变形有声音。因为这个可能性很多种啦。第一个有可能是地面的高低差过大。导致说夹板撑不住造成的声音，也有可能是说，因为在钉夹板的时候，夹板钉下去，结果因为可能房子久了，结果瓷砖钉不牢，造成有一点点声音。对，那这个也是有时候有可能发生的状况啦。那至于在这边造成这个客人这个非常不好的体验，真的是非常抱歉。在这边我们真的是要跟大家真正的一鞠躬，真的很抱歉，真的非常抱歉。我下次一定会改进。对，真的是非常的抱歉。OK， 那么今天这个问题，希望我们深深的道歉之后，这个客人会感到理解我们的感受了。那我们也会尽量就是提升我们的技能啦，因为我们这个状况有很多时候，因为每个人家里状况不一样，所以有时候。每个公务去看到的东西或感受到的会不太一样，那我们会尽量提供我们每个公务去现场的直觉跟感觉。我会努力改进，对，要加油。我会努力改进，对，我会加油的。在这边希望你可以接受我们的道歉，真的是非常的抱歉。那再来就是说，这个好像他后来是不是有？我记得他这个后来好像有退钱，是不是？对，因为我们有在工程施工上面啊，我们的标准里面有一项叫做异音保固。对，那个异音保固的部分呢，我们是保固说除了板材以外，我们在施工上面导致的异音。对，比如说
像这个客人，我们这次追加了甲板，嘿，结果因为甲板的关系，导致整间都有声音。但我们其实经过了这么多次的那个场勘啊，还有我们其实也有安排师傅去做检查维修。那后来也判定真的找不到原因，真的当下我们其实找不到原因，也没有解决的方法。对，那最后就是我们把这个部分啊，就整个施工后产生的那个状况，然后跟客人经过了讨论之后，就做了一个退款的动作。对啊，所以也感到很不好意思。对，所以在这边还是要提醒一下大家因为我们相杰这边有我们的产品跟我们的施工的保固，所以在这边如果跟我们购买的话，还是会相对的比较安心一点因为不然外面有一些其实他们就是个人的地板商，他们其实有时候后续你要做维修的时候，其实蛮常找不到人的。你是说装潢蟑螂那样？钱收了人就不见了。这个太多了，对不对？对，所以在这边先跟这个客户感到抱歉呐。那希望我们的这个处理方式你会满意。那如果有机会的话，再给我们一次机会，对不对？我会叫他认真一点。我会精进我的技能，精进我的能力。对，好 ，OK。那今天我们的这个单元就到这边，谢谢大家。下次见，好，拜拜，拜拜。刚刚那个客人，这个客人真的是打很多对啊，他打超少，不是，我觉得我还蛮不好意思的，就我以为可以做一个很简单的。